打一针强生抗体，远离染疫重症危机。莫德纳次世代双价疫苗9月24号开打，截至10号为止已经累积44万9千多人施打，11号更开放18岁到49岁民众接种。不过国内却出现首两例接种次世代疫苗后死亡的个案，分别为60多岁的一男一女。60多岁男性本身有高血压以及癌症开刀病史，前面四剂都打莫德纳，没有特殊状况。打完疫苗后隔天在家中发现无呼吸心跳，死因为心因性休克与高血压。另一名60多岁女性本身有长期晕眩和头晕的症状，个案打完疫苗后隔天凌晨出现多汗、虚弱、肢体无力，到医院急诊就诊发现主动脉剥离，转院途中心跳停止，急救无效死亡，死因为主动脉剥离。这两个个案先前也都有一些慢性疾病，接种疫苗后续的这个死亡虽然有持续的相关，但是他们是否有因果关系的部分，都会协助送这个 VICP 来做后续的一个审查。新冠病毒流行并未完全退烧，除了台湾，新加坡隔两个月后，11号确诊数再度破一万。新加坡当局宣布将在14号开始接种莫德纳双价疫苗，比原定时间还早三天，希望让民众提早获得保护力来对抗变异株。华新闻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乃瑜，要交给大家两个任务。第一个，华视新闻的脸书专页你按赞了吗？还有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赶紧订阅起来，还要记得按赞，开启小铃铛哦。